老婆，你说哪天我要是跟别的小姐姐好了，你会怎么办？老公，我佩服你敢问我这个问题的勇气。如果哪一天你和其他小姐姐好了的话，那我们就请个唢呐队，打上扬风旗，上面就写某家有女甚爱我夫，作为正妻特来提亲纳妾。既然人家都不怕丢人现眼了，那咱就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的伺候着。到底是活在下水道的宠物，早晚也得给他见见太阳，不是？哎呦我的妈！太狠了吧！我这个人你知道的呀，我这个人人生应该是不留什么遗憾的。有的时候我说话做事，我不光不留遗憾，我都不留余地。能容忍你的无知，那是我的大度；要是能容忍你的放肆，那就是我的软弱了。我嫁给你是打算和你相互取暖，从一而终的。如果你做不到的话，那就别怪我不给你面子了。面子这个东西给多了，狗都以为自己是狮子。你说谁是狗呢？我说你呢，你咬我呀！你给我记住了，任何一种善良和包容都是有底线的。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；人再犯我，斩草除根。